晚我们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今天典型是夏季的天气类型哦。台湾上空附近呢，当然午后有一些这个对流云系移入哦，靠山区有一些雨势南部啦。不过大致上呢，算是蛮晴朗的。那这个云雀台风呢，侵袭日本当中哦，对当地影响是相当的大。这边呢，相对的平静了一段时间哈。预计呢，会有大概有一两个礼拜的时间哈。现在来看的话哈，高压还是在台湾附近上空，但是这个高压呢，没有特别的强，就是一般我们太平洋高压分裂出来的高压哈，还不这个高压的主结构还在太平洋的东，等于是我们这边的东边哈，所以现在来看的话，未来这一阵子呢，其实相对的比较稳定哈，不过其实还是有一些低压哈，现在预测上可能会产生，不过那个可能是下礼拜末期的事情，会不会如何产生，会不会接近到台湾，现在说什么还太早，大家呢还不必过于担心，但是至少看起来哈，现在未来这一个礼拜一两个礼拜之间，我们应该会相对的经历一个比较稳定、比较平静的时候，当然也有扰动哦，各位注意看，也有扰动哦，但是那个是下礼拜的事情，各位呢好好珍惜最近哈，其实相对稳定，这个呢有一个礼拜有台风或两个礼拜、三个礼拜，这个时候后都是台风的密集期，大家不必过于担心了哈。我们保持对给大家注意就可以了。那这几天呢，南部其实有一些午后阵雨，未来这几天都是如此哦。那可能礼拜二、礼拜三会稍微多一点点，有一些偏南的水汽会上来。那这几天呢，其实礼拜六下午、晚上其实天气都还不错哈。礼拜六晚上的天气都不错，其实大致上呢，天气各位可以看得到，空气品质也相当的好，特别是南部哦，有下完雨之后空气非常的好。那整个礼拜天呢，还是一样炎热哈。我们把台北市拉到36、37度了哈，有很热哈，请大家中午的时候外出一定要注意一下防晒防中暑。那东半部好一点点，多云到晴的好天气，西半部呢相对的还是一样晴时多云哈，午后有一些短暂阵雨。我们给大家建议哦，稳定典型的夏季天气哈，最近的天气可能每天都很像。那高温呢，上看35到37度，山区午后呢，这个稍微减缓一点点。那近两周呢还没有台风的迹象，所以大家可以稍微放心。